情求安撫，是最差勁套路，不自覺如練不到，你若聰明，該早點找到出口，縱有仇別報，人是脊椎生命，何懼獨舞？我從前曾誤解裝作軟弱，對方不忍殺生，但是我見識過，明明曾熱戀的可這樣狠，像這種時代也許不再有責任，能完全捱一刀，如何才能不倒？背熟這八字訣，記住挺直腰骨企好，遺憾既然已成定數，終生跌下去，難道更加好？求同情求安撫，是最差勁套路，不自覺如練不保。你若聰明，該早點找到出口，縱有仇別報。人是脊椎生物，何慮獨舞？不應等他對你好，畢竟一轉眼就老，用撐起窮裝之氣，就得比他難戒高。離流之軀，回頭請早昂然再立正，挺直腰骨企好，誰沒了誰也能起舞，他的福氣薄，無礙你安好。拿前程來打賭，越過這個路途，等着看，誰捱不到，應自己好。首先將拐杖看看那個人是你，忙着過好生活，何用雙手？